我们每天用的、吃的、穿的都跟化学物质脱不了关系。但你有没有想过，这些东西最后都跑到哪里去了？很多都进了我们的河川跟海洋。为了确保它们是安全的，你知道吗？每年有几百万条鱼就这样在实验中牺牲了。但如果我们有更聪明也更人道的方法呢？今天我们就来聊聊科学家们是怎么用一套全新的策略来保护我们的水中世界的。这个问题听起来好像很直接，对吧？但它其实是一个超级大的挑战，因为要回答这个问题，我们传统上付出的代价真的非常非常高。没错，你看到的这数字500万，这不是开玩笑，这是每年全世界为了做一种叫做急性毒性测试的实验，牺牲掉的鱼的大概数量。这数字是不是很惊人？光是看到这个，我们就知道寻找替代方案已经不只是科学问题了，更是一种责任。当然，安全很重要，但传统方法付出的代价真的划算吗？我们就来深入看一下这个所谓的高昂代价到底包含哪些东西。好，这就是传统的标准做法——急性鱼类毒性测试，我们叫它 AFT。说白了，就是直接把鱼放进含有化学物质的水里，然后观察它们会不会死掉。这个方法用了几十年，一直被当成是黄金标准。但是这个黄金标准的背后，其实问题可大了。问题到底在哪？首先，当然是对动物来说很残忍；再来，它又花时间又花钱。但最致命的一点是它的效率真的太低了，也就是所谓的低通量。你想想看，市面上有成千上万种化学品等着被检测，但传统方法一次只能测一种，就像什么？就像要你用一根吸管把整个游泳池的水吸干一样，根本不可能嘛。所以改变是势在必行的。于是，我们故事里的英雄就要登场了。他们是一系列新时代的科学工具，叫做新兴替代方法，英文简称 NAMs。他们被设计出来，就是要解决传统方法的那些老问题，而且还遵循一个很重要的3R 原则，也就是尽量取代、减量还有精致化动物实验。来介绍第一位英雄 QSAR， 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化学界的神算子。这个电脑模型超酷的，它只要看一下化学物质的分子结构，也就是它的长相，就能够预测出它有没有毒。最厉害的是，这一切都在电脑里搞定，完全不用进实验室，速度快得不得了，拿来做大规模的初步筛选，简直是完美。第二个工具叫做 FCT， 这个方法呢，是把测试的规模从一整条活生生的鱼缩小到培养皿里的一群鱼鳃细胞。这就代表我们不用再牺牲成鱼，就可以直接观察化学物质在细胞层级会造成什么影响。这在动物福祉上绝对是一大步的进展。最后一位 FET 鱼胚胎测试，科学家们用的是斑马鱼的透明胚胎，这简直就像是拿到了一扇可以偷看生命最初样貌的窗户。他们可以及时观察在胚胎发育的过程中，化学物质会怎么影响它。这一切都发生在鱼长大成型之前，所以我们既能得到宝贵的数据，又能顾及到伦理。这些新工具听起来都很棒，对吧？但你知道吗？单打独斗是不够的。真正的革命性突破是把这些工具全部组合起来，变成一个科学界的复仇者联盟，形成一个超级策略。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这个团队是怎么运作的。你看，研究人员自己也说得很清楚，没有任何一个单一工具是万能的，所以关键就在于团队合作，建立一个我们称之为整合性测试策略，简称 ITS 的系统。这个策略的逻辑其实很简单，就有点像我们去看医生。第一步，先用 QSR 这个快又省钱的电脑工具做个快筛，把可能有问题的化学物质通通挑出来。接着第二步，再针对这些被挑出来的嫌疑犯，用比较精准的细胞或胚胎测试来做精密检查。你看，这样是不是既有效率，又大大减少了不必要的动物实验？更棒的是，这个策略还不是死板板的哦，它有好几种不同的模式可以选，就像玩游戏可以选不同角色一样。比方说，如果你最在意的是动物福祉，那你可以选 ITS3 模式；那如果你是个超级谨慎派，想要最高标准的环境保护，那 ITS4 模式就是你的首选。
好了，理论讲了这么多，听起来都很完美，对吧？但最重要的问题来了，这套新的整合策略跟传统的老方法比起来，到底准不准？表现的到底怎么样？来，我们直接看数据。这张表告诉我们，所有新方法的预测结果跟传统方法都蛮吻合的。你特别注意一下最后一项 FET 胚胎测试，它的拟合优度竟然高达 0.83， 这代表什么？简单来说，就是它的预测结果跟传统活鱼测试的真实结果几乎可以说是高度一致，非常非常接近。这个可以说是最关键的一个发现了。当这些工具组合起来变成一个完整的策略之后，它们整体的预测能力非常可靠，准确率通通都超过了 73%。这就证明了这套新方法不只是说说而已，它是真的有效，值得信赖的。我们来看这张图是不是更清楚了？你看这几根长条，它们代表的是，不管你用哪一种整合策略，绝大多数的预测结果都跟真实的毒性数值相差不远。这就再次证明，这个新方法不只更人道、更有效率，而且它的可靠度也是非常高的。总结一下这一项研究的意义，其实远远超过一篇科学论文啊。它象征着在化学品安全测试这个领域，我们正要迈入一个全新的时代。所以我们现在手上有了什么？一套全面升级的工具箱，里面的工具有更聪明的决策方式，更快的筛选速度，更人道的精神，还有可以应对不同状况的灵活性。这就是未来化学安全测试该有的样子。最后，我们来看看研究作者他们自己是怎么说的。这句话可以说是完美总结了他们的成就。他们不只是发明了新工具，而是成功地建立了一套更强大、更灵活、也更人道的全新系统，同时兼顾了科学的严谨跟对生命的关怀。所以你看，水生毒理学这个领域已经准备好迎接一场革命了。那我们是不是也可以想一想，还有哪是科学领域也正站在一个类似的转捩点上，准备好用更聪明也更善良的方法来面对未来的各种挑战呢？